那我一般当然我产生一个一整年的，我先 demo 一下各位看啊，完成的类似像这样。其实未来你只要输入每一年的年，比如2019按 Enter， 它每一年都马上变动，有没有？你会发现呢，而且礼拜六、礼拜天也跟着变动，哦，有没有？2020好了，假设哪一年？ 2020 Enter， 只要变动第一天，其他的每一天都跟着变动了，而且呢，礼拜六、礼拜天呢也会自动填上它应该填的颜色。那这个是可变的哦，不是说写固定的哦。好 ，OK。那我们要怎么样可以达到我现在要的这样的结果？那我们来看一下。首先第一个哈，我想，第一个就重要练习的，我要如果要产生每个月的，有没有1月1号要产生1月2号嘛？啊，其实很简单，等于什么？等于什么？上面一个怎么样？加上哪是吧？加一天就好，有没有？因为我前面讲过了，其实日期背后就是一个数字，这个数字是跟1900年1月1号相差几天的一个数字。如果你把它加一的话，哈，按 Enter， 你会发现怎么样？它会变成1月2号。Enter 过之后的话，哈，它会自动帮你把日期带下来之外，也把格式也带下来。所以呢，你怎么样向下填满？到32列这里，1月份就做出来了。那可是2月份怎么办？哎，特别需要，所以我需要2月到12月的开头的每一天嘛，那你往下就可以带出其他，那你就不用说哦，你这边还要手动输入107年，你看107年的2月1号不对啊，哦，不然如果你要图法练刚做，你可能要做2到12月，所以怎么办呢？刚刚不是有用过一个函数，对，相差一个月嘛，1月1号跟2月1号相差一个月，3月1号跟2月也差一个月嘛，所以你可以用什么插入函数 ，eday 函数，在日期时间里面的 eday 函数，好 ，OK，eday， 然后呢 ，startday 就前面相差一个月，按个确定，再来向右填满就可以了。啊，记得哈，栏不要锁，因为你向右填的话。A 会变成 B，B 会变成 C， 啊，所以呢，你会发现它就会参考前面的，这个在参考前面的，啊，做出来就是我们要最后向右拉，那拉完之后哈，啊，那个宽度不够有没有？紧致哈，怎么办呢？格式里面有一个自动调整栏宽，啊，你把这个自动调整栏宽呢点下去就可以了，因为它就不用一格慢慢去调了哈，这样会比较快一些，啊，所以格式。自动调整栏宽，哎，全部都调好了。好了之后的话呢，那我可以怎么向下？一月份做完了，再向右。可是向右填满的话，你会发现一个问题，什么问题呢？把12月都填完好了。填完之后你会发现，哎，好像年历都出来了，但是有几个问题发生。什么问题呢？这个嘛，有没有？三月，哎，奇怪，228下面怎么会多这个东西呢？哈，哎，四月下面怎么多了这个东西？6月怎么多这个？有没有？意思就是说呢，哈，有没有一个固定规则？找到它的问题，下面应该是怎么样？跟它上面的月份不一样。那如果月份不一样呢？我如果希望把它删掉的话，所以逻辑是什么？如果我上面的月份，上面的月份哦，跟加了一天之后的月份不相同的话，那我就把它清掉。哎，清掉还记得吧？两个双引号嘛。反之就填上，就是上面那个储存格加一天的结果到储存格里面。那这个叙述讲完了，可是逻辑该怎么下？哎，刚早上有讲过逻辑的哈，所以做法上我们来做一次，也会看哦。那所以呢，你就回到原来 A2 加1的地方，做什么呢？把它重新插入一个逻辑判断。如果啊 ，if 什么呢？我要产生这个储存格的月，上面那个储存格的月份 ，month， 先打一个 month， 小括弧哪一个 month 呢 ？A2 里面的，哈，就是上面那个储存格哦。如果呢，哈。跟什么不一样？不等于，记得小于跟先打不等于啊，等号把它改成什么？
小于大于，在 Excel 里面不等于就是小于大于。之前有同学问说，老师那可不可以大于小于？不行，因为这是规则，好、哦，所以这个可能要记一下。你不能因为之前有同学问了，我突然认了一下，从来没想过这个问题，哎，好、哦，试一下，真的是不行，好、哦，你会一定是小于在大于啊，你不能打颠倒哈、哦，这个它要固定的。那如果跟什么比呢？跟慢式上面那个储存格，把它加了一天之后，如果加了一天之后哈、哦，假设说呢，它的那个慢式，意思说不同月份两个比完之后哈、哦，假如是不同月份的话，有没有？这叙述应该看得懂吧？哦，如果那个慢式不等于 A 二，就是它加了一天之后，如果不相等，要做什么呢？清掉。就是不要输出了哈、哦，反之呢，就 A 二加一，就是跟刚刚我们第一次做的，啊、哦，所以多了一个逻辑判断和清除 ，OK， 按确定。那向下填满之后哈、哦，再向右填满一次看看，哎，你会发现哦，什么问题发生了？三月一号真的不见了，可是呢，三月二号到三月三号。变成有什么仅 value 错误，那怎么办？其实哈、哦，我前面讲过了，你只要看到仅 value 错误，你就把它过滤掉就可以了。早上有讲过嘛？那怎么过滤啊？所以再回到刚刚这个公式 ，A3 的储存格，把这个公式剪下来，插入函数呢，用 if else。如果你将来看到仅开头的这种错误啦，反正不用管，你就 if else 贴上公式。如果有错误的话呢，帮我变成没有。这样而已啦、哦、所以 if else 有点像一个过滤器，将来如果你看到有井字号开头、哦、不管啦、啊、反正把公式剪下来贴到它里面变成没有就好了，以后哦再也不会出现那个错误了，因为我发现很多人试算表一堆那错误他也不处理，因为他处理要一个慢慢自己删，不用啦，你可以用 if else 就把它全部过滤掉了。我试一试，有个按确定哦，向下向右的话哈、哦，你会发现呢，哎，有没有过滤掉了？所以以后哈、哦，你只要看到你的这个 Excel 试算表里面有那个井开头的，全部都可以这样做，它就不会出现那个怪怪的东西了哈、哦。OK， 然后向右，整个拉到十二月份了，这样子放开，结果就做出来了。OK， 第一阶段我们就把一整年的年历全部做完。那这个年历的话呢，哈、哦。它会跟着第一个储存格，所以你把它改成2019年 Enter， 它底下的日期也会跟着改、哦、是活的哦，不是死的一个年历哦，也就是每一年每一年呢，你只要改一个第一天，它就每一年又可以这样继续用下去了、哦、第一个完成，第二个我希望做什么呢、哦、所以刚刚的公式、哦、在我们讲义里面有，所以你如果假设那个刚刚公式记不太，可是也不用死背啦，因为其实我都用剪下贴上，剪下贴，所以这个地方先第一阶段啊，第一阶段做完之后再剪贴到 if else 里面去啊。那第二阶段我希望什么？礼拜六一个格式，礼拜天一个格式。那这里的话呢，我需要设定格式化条件。那格式化条件里面哈、啊，特别注意哈 啊， 啊，怎么格式化呢？第二个呢，一，请你把整个年历有日期的地方全部都要选，所以呢我们切点到 A2 储存格 Ctrl Shift 向右向下，那这个选法哈、哦，当然也跟你用什么呢，用那个拖拉的方式也一样嘛，这样也可以啦，不过哈、哦、这样子很容易超过，有没有？所以我建议啦，以后哈、哦、慢慢要习惯一个什么，游标放 A2Ctrl Shift 向右，向右指的是向右选取， Ctrl Shift 向下，向下选取，这样的很方便哦。以后如果你是一个范围的话，马上全部选完了，不然的话，以前我发现有些同学选哎过头了，怎么办？又拉回来，拉来拉去。如果你会 Ctrl Shift 向右向下，这样哈、哦、很方便哦哈。哦那 shift 是选取啦，如果你没有选取的话，用 Ctrl 向上下左右哈、哦，是上下左右是边界 ，Ctrl 按住的话有没有？那如果多一个 shift 那个 shift 哈、哦、是选取，
所以你就把游标先放在 A2， Ctrl Shift 向右向下，好，这样选好。选完之后的话，再来做什么？设定格式化条件，新增规则。特别注意哈，以后呢，当然函数是函数无法改变格式，只有像设定格式化条件才能够去改变格式哦。所以以后你格式一定不能够用函数哦，函数只会改变里面的资料而已哦。OK， 所以特别注意。那如果说我希望礼拜六、礼拜天不同的格式，一选取范围，哪个范围呢？就是 A2 一直到整个，反正只要日期地方全部选。二的话，设定格式化条件，新增规则。那规则这边有好几个选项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记得直接选到最后一个，使用公式来决定要格式化哪些储存格，因为上面这些好像都没办法。什么储存格的值，这边有个什么特定日期啦，不过特定日期好像什么没办法，它特定文字特定发生日期，它是有昨天呢，它有没有星期六、星期日？没有哦。如果有星期六、星期日的话，那就 OK 了。可是这边没有哦，那怎么办呢？请你用什么公式来决定？那我怎么用公式来决定呢？这个地方前面好像讲过嘛，我要怎么知道礼拜六、礼拜天？用什么？用一个函数嘛，那个 weekday 有没有？如果 weekday 假如是礼拜天的话，应该是等于多少？等于一嘛。啊，礼拜六的话是等于七。那我们有一种做法，就是呢，设定格式化条件它可以把公式的结果放在这里。如果那个条件呢是为 true 的时候，那它就会去帮你设定底下的格式。怎么做呢？比如说我今天第一个选取范围，第二个切到使用公式来决定哪些储存格要格式那我就等于什么了？等于 weekday 这个不太有个缺点，就是它没有办法插入函数叫出清单，所以只能够自己打。OK， 所以这个地方你可能也许不然你就是练习完再来打好 ，weekday， 前括弧。那接下来的话你要告诉他什么呢？你要以你的判断要以哪个储存格开始？哪个开始？你又找一下，从那个 A2 这个储存格帮我开始。那他会怎么样？这个先抓过来，然后判断一下，换下一个，换下一个。就是你这个范围不就选很多个吗？他会从第一个开始，然后整个范围全部帮你跑完。那跑什么呢？就是如果我先从 A2 告诉他 A2 开始哦，如果 A2 等于1的话，那意思说一个个检查，抓日期到哪里呢？到这个里面帮我去判断是不是等于1。如果不是那就没事，如果是的话呢做什么？底下不是有个设定格式化，格式一下，把我看字型改成红的，填满就是底色改成黄的，这样很醒目可能是按确定。不按确定之前，我建议是把上面的公式复制一下因为打完等一下会用因为礼拜六，现在礼拜天嘛那礼拜六就贴上改个7就好了。OK， 按确定复制一下按确定。那你会发现有没有？底下全部的礼拜天呢？哇，马上全部格式化了。所以这一招还蛮好用的，还有很多地方可以用。以后你只要想到你要格式化设定格式化真的还蛮好用。你不要手动自己慢慢去，不然的话一年52周你要变52次。那如果礼拜六、礼拜天，那不就两倍两次，52×2，那不是点到这个头昏脑胀。所以再来的话呢，新增格式，第二个一样，使用公式来决定，礼拜天做完，礼拜六。等于7，设定格式化条件，我自行用看深绿色的好了，那我的填满用浅绿色的好了，反正一个深一个浅这个颜色我想不是固定的，你也可以自己选你喜欢的颜色，按确定，
再按确定，好，全部做完了。那你可以看到哈，这个地方的话，只要礼拜六、礼拜天、礼拜六、礼拜天，你会发现呢，它就会根据我要的格式帮我填上去了。所以设定格式化条件哈，基本上流程一定是一选范围，二针对你要的这个范围做什么呢 ？Control Shift 向右向下。针对你这个范围做什么呢？新增规则。那规则呢？它有至少有六种方式啊，每一种哦，它都可以有不同的效果啦。不过其中它没有办法帮我判断礼拜六、礼拜天，所以我们可以用公式来决定。哦，那当然前面的话，如果可以，那当然我们就用前面的，因为前面的比较简单，完全不用设定公式。那在这边填上，如果哈，那个规则为 true 的时候，它会帮你格式化，所以这个变化还蛮多的哈，很多地方其实都可以用类似的方式来做哈。那这个部分的话，请各位哈试一下，就是说，你可以快速的把我们需要的礼拜六、礼拜天设定为不同的颜色哈。所以这里的话，在那个云端上呢哈，在那个讲义里面呢，也有哦，我们最后的画面啊，请各位试一下。第一步记得要把 A2 整个选 A2 以下。